然后当时是这样，这个地方是这个地方它上面做了一个排气扇，但是现在我刚才讲的是这个地方没有必要做，这个做的是也是他们要求做的，就是实际上不用做，就告诉大家就是这个地方不用做，这个排气扇是不要做的，就做成无重力风帽就可以了，无重力风帽就可以了。然后它那个排气扇接的是什么地方？它那个排气扇是接在什么地方？排气扇就是接在它这不是一个顶吗？就是它上面是这样的嘛，它上面会高出来屋面嘛，你看这是屋面，这是屋面嘛啊，它有凸起来一半，它会凸起来一半。然后呢，应该是标准图上是这样的，无重力风帽，这样的一个东西啊，那这个东西就罩在这个上面，就是无重力风帽就罩在这个上面。这就是在那个好多土建的这个定型风道，工厂的那个风道，这是标准图，这是一个标准图。这个土建的这个建筑标准图上就有这个东西。所以的话，我们只要表示一下，可以在上面表示一下，在这儿画一个说无重力风帽。墙，或者是你说墙建筑的标准图号写一个样也行，或者是你干脆就写一个风量 L 等于，比如说800，或者是多少，你把底下那个数你算一下就知道了嘛。然后我们可以算一下，它这个它上面排的是什么地方的？上面排就是卫生间里的。这些中顶到上面汇合成一条啊。比如说一个是200的话，咱们就说从4层开始，11层减4层，从4层开始，11减3是8层嘛，那么200乘以8嘛，就是1600嘛，就是1600嘛。然后咱们可以算一下这个无重力风帽嘛，做哪个方案？咱们可以看一下。然后看一下它这个参数吧。没有详细的参数，这是厂房的这样也可以用的，是这样。
无动力充电器，我看一下这个。就是但是查不到那个样本，就是这样做一个那个无动力风帽就可以，然后来通过它来排风，这样的话就就可以解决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说，你看这种就相对这种新风这种服务声房，我上次做的时候是没有做那个风机看管的，用的是这个新风带。现在我想想的话，实际上如果条件允许的话，也可以做，比如说从这儿做拉一个管过来放到这儿，就完全也可以。但是这个也无所谓，这是很小的一间房。这也很小一点，反正这样你拉一个风口过来就可以，也比较方便。这个以后我现在要做的话，就肯定是做的。然后就是风管的定位，就是每一个机器设备都应该有定位，都定位。这种里面这种设备是不用定位，它是安装是知道的。像这种设备的话，都应该是定位的，是这个方向，都应该标一下区分。另外标注的时候呢，有一个说就是说，包括这个数哈，标的这个数的话，就是有一个精度的问题。这个精度呢是在那个标注里面能够设定，就在这个标注的里面应该能设定，可以设定一个精度的尺寸，就在这里面哈。那么我们就在里面设定一下，比如这个，然后你在这个修改里面，然后再调整这个主单位里面，它这里有个摄入，如果我要是50的话，那它就是标到50公分，就是你这个数不零数的话，就是最少就是50，它不会出现什么325啊、432啊，就是不会出现这种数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标的时候也没有必要说是为了速度吧，我们不要说是一点一点的去盯着一个很那样认真去那样去标了，大概的一拉，看从这儿比如终点过来到这儿2米对吧？然后从这儿过来过到这儿2.7米对吧？你就这样标一下就行了，不要说非要这个要抓着这个终点，这个要抓这个终点，那样的话你就标起来太累，而且有时候连续标注也是一个和一个连起来的话，有时候这个数完全不一定是整数，这样，然后我这样一弄呢，它就基本上肯定是整数。至少是2350哈，这样的话就一个一个都是很小的数，让一个一个的标出来。因为你这个数标的时候不标是不行的哈，你不标的话你就吃东西，但是标了以后，实际上施工的时候不会按照你这个数来，你标的没有任何意义，所以的话只要大概一定位就可以了，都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这个标注的这个要求就是这样。下面呢就是再讲的话就是那个其中讲就是讲通风了，下面要讲这个讲通风的问题了。通风的话今天就也不讲了，然后下次课再讲了，5点了。然后看
看有什么问题吧，我看看有什么问题。这实体线是无穷大也是有的呀。如果要是在一定的程度的画质量很小的话，那它就是一个实体线，就是无穷的，真的是无穷的。那还有什么网上那个有什么问题呢？之前讲的这些东西的问题，还有就是，我再详细的说一下，就是上次也有人问了，就是说我那个给大家留那个超市的那个排烟就是那个风速的问题。排烟的话是总管是按照最大排烟那个房烟分区的面积乘以120，但是具体的每一个风口的话都是按照你所在的房烟分区乘以60来算就可以了。另外呢，按照道理讲，总的那个排烟风机的话，应该是按照最大房烟分区乘以乘以120，然后算那个总的风量。但是如果你比如说我就带了3个房烟分区，或者我就带了2个房烟分区，比如这一个机器，我这儿带一个房烟分区的口，这儿有一个房烟分区的口，这是2个口啊。这个房烟分区有这么大，这个房烟分区这么大，这是有可能的哈，就是划分的时候没办法画成这个样子了。那你要是按照这个来算下来以后，乘以一个60，乘以一个120，算下来以后，那跟这个比例实际上是不般配的。我认为呢，我以前做的时候是这样的，如果它就在2个房烟分区，把总面积算下来乘以60，我就是这个风量。我能够保证任何一个房烟分区在小火的时候，我都能达到，实际上能达到要求。这样的话，这个风管的话，就能够小一点，风机也能够小一点。当然，这个情况下就是说，主要是看那个，如果你要带好几个，这儿还有一个大小不等大小不等，这个你都没有必要再去详细的去抠这个事情。我说的这个情况呢，主要是为了能够节省一些空间。就是说，对于一些简单的系统，我认为是这么做也是对的，因为从道理上只能够说清楚。它的规范的本意就是保证任意2个房烟分区在同时交火的时候都能满足要求嘛。那么我这个就是能达到你的这个要求，我觉得也可以。就是说，比如说，像如果说是这样风管这样子过来啊，如果沿着纵观的方向，比如说放在这种调放的防流器的话，会不会导致它的风是斜着出去？不会，因为你里面的风速只有2米，所以的话，它里面基本上没有压力的那个不平衡，没有，它这个侧壁的都是重压，都是那个重压，实际上是重压，也是重压一部分转成重压了嘛。然后重压转成重压了嘛，重压转成重压了嘛，实际上是重压转成重压了，所以的话应该没有问题。你们本身的重压很小这方面的重压很小。那这样子说，室内机前后都要最好是做网接的吧？对，都要做软接，这样的话减少震动。那如果说是那种格栅的吊顶的话，这种的话回风口的话不一定做的，回风口它是有那种一体化的是这种，机器就是这样的，就是机器它是带着一个，它那个机器就在这里面，然后这样的，就是这么一个机器，然后下面就是口了，这种的话你就没法做软接了。你就这边就是口在背后的，这个的话这样，你可以在这儿做软接，然后就是有一种它口在背后的，口在背后那一样的，那就要做软接，那就还是要做个软接，或者你在这儿做软接，这个地方做软接，这样做。
做了软件以后，其实效果就是说能够起到一个减震的效果吧啊，因为机器本身肯定是有问题的，还是做的，有条件做的时候还是要做的，还是要做的。那这段风管就是吊在顶上面。风管是风管的吊嘛，它是这样一个打一个球，它是这样吊嘛，它也是这样吊嘛，这样吊嘛，机器是机器吊，风管是风管吊，而且还各吊各打。那比如这边是一个风口的话，那这个风口呢怎么固定的？风口不是这儿有吊顶的那个板吗？风口的话格栅的呢？一样的呀，它那个格栅呢，它也是翻那个边的呀，这样翻边的呀，这样翻边的呀。然后它里面的话，这个地方是有螺丝的呀，它这儿有铆钉的，它拿那个铆钉铆上去呀，铆上以后，它把那面板盖起来，它肯定是这个样。那种格栅吊顶就是一格一格的那种吊顶啊。格栅吊顶它也是一整块的，它也不会是一片一片的，它这一个吊顶是这样，这不是格栅嘛？啊，它里面都是这样的格栅嘛？啊，它不是这，然后外面它有带一个框的，它也是要带框的，不可能没有框的格栅呀。我说是格栅吊顶啊，格栅吊顶也是有框的啊，它都是带框的，然后整体这个吊顶是整体上，它这个地方有的是这个地方可以拿下来的。这可以拿下来，然后它的侧面的螺丝的也有，它里面这个地方要扎一个木头的一个那个，好像是有一个木头龙骨吧，就是木头框子，然后你这个东西能从侧面这样这样卡在这个上面，都是这样，或者直接拧到吊顶上面可以，拧在吊顶上。反正它就是拧上，它拿螺丝拧上去，可以往进拧上，有固定件，它是这样拧上的，不可能是，可不可以不用风口？不用风口怎么做？就是一个管子留在吊顶里面。什么？留在顶里面啊？那就冲那个风先经过吊顶。吊顶不是隔上了吗？就放在吊顶上面。他们也有这么做的，也有这么做的，但是那样的话，你肯定会漏到吊顶里面，漏风漏到吊顶里面，对吧？老师，房间的风量是估算的还是按航时图算的？我这个就是估算的，我就是按照估算来的，没有按照函数图来的。风机弹管的这个系统，我就是按照冷负荷来选，直接选进去，然后估算的。这个没有考虑那个，没有做函数图，我从来现在也没有想着到现在也没有做这个函数图，因为风机弹管的这个系统的话，本身它对空气的这个要求的这个参数就是最低的，就是很低的。它我们现在做的时候，实际上去做的时候，我们做这种风机弹管加新风的系统，基本上也没人去真正做的时候，也没人去还去拉这个函数图，在除非特殊条件下哈，一般来说这种在江南地区的这种建筑的话，直接就是按照能量来选就可以。我们好像也不去做什么函数图了。什么情况是比较特殊的？就是说你对你空气的这个湿度的含湿量、湿度的相对湿度的要求比较严格，对吧？那你就是热湿的话，热湿比的话，你除湿的这个量或者加湿的这个量，你要考虑到加湿和除湿了，你要算这个量的。现在的话，这个对这个相对湿度是没有要求的，光是一个温度的要求，没有湿度的要求。估算的话就是按照冷负荷估算了，就按照冷负荷来估算的。我通过冷负荷，然后我就去选这个风机弹管，然后我就选出了这个风机弹管，然后我就能得出它这个风机弹管的送风量，从样本上就能查出来这个风机弹管的这个送风量了，然后我直接就选出这个机器了。先得出冷负荷，估算出冷负荷，然后根据这个房间的面积得出总的冷负荷，然后按照这个冷负荷去查风机弹管的样本，然后就得出这个风机弹管型号，然后我就能得出风量，然后我就能布置这个，就是这样。
在这个上面有一个选择哈，在这个基础措施上吧，也有一个这个空调的系统的划分选择，在81页上你可以看一下。这个里面有一个5.3.3条啊，你可以通过这个5.3.3条上就告诉你空调系统的形式是怎么样的划分哈。一个是全空气净风量空调系统，就是适用于温湿度波动范围小，要求温湿度波动范围小，有洁净要求和消声要求高的，对吧？然后呢是第二个呢是什么呢？第二个就是空调房间多哈，空调房间多，房间内的人密度不大，进度层高较低，各房间温度单独调节时可采用这个空气盘管加新风的这个。所以的话，我们这种空气这种要求呢，实际上它是一个很低的要求的，一般要求的这种做法。如果要需要这个恒温恒湿的系统的时候呢，你一般来说的话，要不就是做组合式空调，然后要不就是你做末端的这个变风量系统 VAV 的这种变风量系统，才能达到比较高的这个温湿度的控制要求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我想想啊，这个东西留电话的话，我平时上班也不好接这个电话，主要是。你像那个，就温车这个就好。还是在还是我发邮件 QQ 或者邮件，网上打邮件吧。上班是不好。今天的课就先这样吧，那反正没什么事了，就先回吧。今天反正网上提的下课了。
不要上面同一个跟现在你老板的这个方面有多少？我这没有课。